童鸟，我是你谢叔啊，不认识我了？那我呢？你还给我爹看过老寒腿呢，五合呀！完了完了，彻底迷了心窍了，啥也不知道。哎呀，那可就废了。哎呀，他以后连咱们都不认识了吗？这个在战场上也不算啥新鲜事儿，拼命的时候杀人杀如麻，杀红了眼，这横尸遍野看了个遍。等回到家里以后啊，这人呢就彻底傻了。就算慢慢的恢复了知觉，也千万不能提打大仗的事儿。只要一提，整个人又不说话了，吧嗒吧嗒往下掉眼泪儿。更严重的，一辈子都醒不了。吹你的，你才一辈子醒不了呢。我哥能吃能睡，好着嘞。去，别碍着我们晒太阳。走开。哥，不离死赖子，绿豆粥熬好了，我去给你拿啊。行了，别围着了，都干活去吧！啊，人能活着回来，比啥都强。是傻是呆，一家人好歹能在一块儿。哎呀，多好的玩儿啊！真可惜了。走吧，走。哥，今儿一大早熬到现在的粥，来。童脑，娘来了，童脑，在哪儿着的迷呀？啊，说，告诉娘在哪儿着的迷呀？啊，娘给你早上做法的那个地方，把咱身上的冤魂都赶出来。童脑，听话啊，在哪儿着了吗？每年我们都来这儿抢残火，你还记得不？快跑！怕吗？
要活就一起活，要死也一起死。一线天，记得这不？你以前最爱来了，想不起来吗？看着我，看着我的眼睛。你啥也不记得了啊？我可半点没忘。你说过，人可以像鱼一样，相濡以沫，到死都不忘对方，到死都只记得让对方活。我都没忘了，你俩那么快就把我都忘了，啥都不记得了。病了，还带他下水，想弄死他呀！多大？这人是谁呀？他骂你呢，咱们走。咋了？从哪儿？这个认人了，他叫葡萄。我呢，叫我娘。从哪儿？我是你娘，你咋不认识了？你这叫我怎么活呀？从哪儿？他为什么那么伤心呢？你没听见他说话呀？你仔细听听，你仔细瞧瞧，这是你娘。我娘？啊，都不记得了？娘，我是你娘，童脑。娘10月怀胎，把你拉扯这么大，你好端端的出去了，回来就是这个样了，你知道吧？打小属你在家里最孝顺了，儿女的身体都是爹娘给的，你要爱惜自己才是尽孝啊！娘，我是娘，懂不？别伤心了，娘，自己老受着呢，别这样啊！真是要了我的命了！别哭了，你过来，坐着，坐好了，陪娘说说话。坐好了，别动，陪娘说话。我去煎药啊，我就来。哎，葡萄，童脑，我是娘。童脑，哎，我是你娘。我是你娘，童脑，我是你娘。胡影，脱了神衣来我家，给你带朵大红花。我想瞧瞧他，行吗？
话吧，童脑啊，童脑，我是娘，吃药，快吃药，好吃。跟娘说句话。哟，秀梅来了，拿着。秀梅，不要紧的，你看她现在啥事儿都不懂，她老受症了。二娘，别太担心了，啥病都有个治法。看她那样是丢了魂，吃药是不管事儿的。我马上回去做个招魂幡，得把魂给招回来，要不走远了就找不回来了。秀梅，你看那童脑也对不起你，你对他这么操心，我真不知道咋谢你呢。二娘，哎呦呦，你这走啥呀？征兵队来了，我和殿前几个伙计都给带走了，幸好我在后边作坊拉风箱，这才逃过来。要是让他们抓住，我8条命也不够救。哎，不能，在这给我藏起来了。你看看哪有地方啊？没地方让你藏啊！二娘，二娘，少勇，二娘，哦，少勇，走，葡萄跟着。把兰丁的给我带走。是，走了。带走。都被不想要了啊！我哥是宁大，是一军9师的长官，上前线打鬼子，负了伤回来养病的，敢让你们当壮丁挣的去，混你们了！报告，确实是军哥，还是团长。敬礼。长官，跟我有关排长，请速一下。走。张兵，干嘛呢？我是他们家木匠。木匠？木你个头！走，修龟子！二娘，我了，救我呀！救命！哎，长官，不，你偷着，我就是一修柜子的。二大，救命啊！哎，二大，救命啊！救人呐！走，我说夏队长，有话好说嘛，怎么直接就抓人嘞？孙镇长，您别见怪，3天时间到了，各家都不主动前来应征，您说，如果我不使用点强硬手段，恐怕这次是交不了差呀！啊？哎，有我孙怀清在，哪敢让您交不了差呀？抬过来吧。这2天呢，大家都在凑份子呢。哎，夏队长，这是大家的一点小意思。我们这地方啊，宝贝特产就是丹参，啊，消瘀止痛消肿啊，那是一绝。弟兄们上阵打仗，免不了受个伤啊，有个病的，一吃准好，我这管够。您再看这个，这可就是大家压箱子底儿的钱了，全拿出来了。这年景，大家日子都不好。夏队长，您行行好，给通融通融，大家可是不能再没人了。哎呀，孙镇长果然是名不虚传，懂规矩，会办事儿啊。不过，通融，那可是通融给孙镇长的面子。上面交代的事儿，可不能马虎应对啊！上面这次给我的任务，就是把符合条件的后生都通通应招入伍。如果一个都带不回去的话，那也实在太不像话了啊！这样吧，我姑且通融到底，给他们一个机会。过了关的，就接着回家，老婆孩子热炕头；过不了关的，那就不能怪我不给通融了。谁叫他们自己没本事呢？啊！孙镇长，这你可不能怪我呀！啊！
唱啥玩意儿啊？争丁就争呗，这唱的是哪出啊？谁知道？别推倒了，这从哪里学来这个新鲜玩意整人呢？这不是让人跳河吗？咱们那子不掺和中吗？哎呀，你少说两句吧。二大，我这个法子可是专门为你们太平镇着想，你该不该谢我呀？啊？我给你留下有力气干活的，病残体弱的我带走。怎么样？够意思了吧？我说夏队长，您这是啥意思嘛？把裤子脱了。啊？他脱裤子啊？不是，我还没娶媳妇呢。这一脱裤子，那没脸见人了，这是。叫你脱就脱，少他妈废话，要脸要命啊！脱。给我蹲下。蹲的时间吧，也不用长，就1个钟头吧。谁要是先耐不住站起来了，那自然是体力弱的，那就跟我走。那些长蹲着不动的，自然是壮丁，是有力气干活的。就留给二大你们镇上耕田种地呗。二大，这回我可是给足了面子，你我两家都好交代了啊。是个好主意啊。别咋那阴坏呢？这刚开的春到春寒，水里冰着呢，谁能挺得住1个钟头啊？还不把这些男人屁股蛋子都泡烂乎了？完了，这下全完了！我的五河呀，这不是要断子绝孙吗？你们的爹娘都在这儿瞧着了，不让他们心疼，挺住喽。作孽呀！得亏佟老没给带来呀，命大呀！我不中了，冷死了我！冷啊，就起来呗，跟我走也不见得有多坏啊。打赢了大仗，还保管你吃香的喝辣的呢。操你大爷！唐明儿，你我要是死了，你就改嫁吧。我真快死了。你别不要脸了，我都没答应嫁给你呢，哪来的改嫁呀？我不许叫你死，你不许死！赖子，你别死啊！弄死我了！我不干了！我不干了！一个，我数数，你们太平镇最后还能剩下几个后生？爹，咋的？我就这样给冻死了。我哪怕被人吃个花生米崩了，我也不想被冻死，太受正了，爹。对不住你了，我不能留你身边给您吃上。我的五河。
逃命！我为了你，我豁出去了！我今天就是跑到长川渡岸，我不能让你一个人在这儿，我死也要守着你。你个蠢货！你不许死！我不叫你死！你快起来呀！你多受着啊，赖子！赖子，你起来吧，赖子！好了好了好了，我也不为难大家，时间到了。我呢可是为你们好啊，岸上的人都点点数，记好姓名，回家擦干腚吃顿饭，明天一早开拔出发。二大，我可是仁至义尽了呀。如果明天少了半个人数，全镇连坐。走。哎呀！哎呦，受罪呀！咋整成这样子了啊？完了，这个屁股蛋怎么长成跟两个大南瓜一样？哎呦，这可真是要了命了呀！快点给他灌口辣酒，牙关要是闭上了，人就过去了。哎呀，现在被子盖好了，你赶紧来给他灌，快！一样强弱，都还亲你个缺德鬼！你不死就赶紧给我活过来！没事儿，傻娘铁打的身子，刚练的，就是小野我才不死呢。都啥时候了，你也有心开玩笑呢？快拿10厘水擦擦他的蓝屁股蛋子。好，路上要是不抓紧治，得落下病根儿呢。儿子，你挺住啊，娘给您拿药去啊，娘给您拿药去。挺得住，赖子，这辈子都没做过这么神勇的事儿。你俩让我的仙女给我救活。我说你怎么回事？赖子要死要活的，你说你好到哪门子上啊？啊，你吃出哪颗辣子了呀？哎呀，听说了没？五河也给征走了，就他那身子骨还打仗呢。身边这人越来越少了。等他们回来了，我也老的谁也不认识了。这人活在乱世里啊，命就不知啥了。哼，旁的事儿就更不算啥了。好歹有口气儿喘着，就知足了。爹，娘，哎呀，这是认人了，都记起来了吗？爹，娘，吃饭了。哎呀，孩子饿了，快坐那儿。他呀，一时半会儿还记，哎，这是还记不得。我一件一件事的教他，一件一件事从头记，这总行了吧？不一样吗？从头记起，都一样。他娘生下他的时候，不是也啥都不知道吗？只当是从头再活一遍。吃饭。儿啊，来，吃点下菜。
哎呀，二大呀，你救救命吧！老六，这是干嘛呀？这可是我和要是走了，我真的没几天活头了。哎呦，使不得，快起来，起来！请坐，请坐，请坐。儿子，你救吴和和我这老命吧。吴和虽然什么都不懂，念在他给你家帮工的纪念份上，你想办法救救他。他身子骨弱，留下来呀，吴和给你当牛做马都甘愿的。二大，你就想想法子让我留下来吧。我爹就我这么一个儿子，我给您磕头，二大。哎呀，吴和，好孩子，听话，起来，起来。这帮子吃人肉不吐骨头的家伙，钱咱们也使了，计策也用了，是死是活，咱们镇子也得出几十个人头数，总不能让婆子们去顶替吧？人也不要。二大，你是面广是面透，你就行行好，找个人给吴和给他替下来呀。你看这年景，哪还有人呢？都出去了。你就是找着人了，你说你们家那房子卖了，最多也就顶20来块现大洋吧。你那200多块的替身钱，你凑不起来呀。明天一早我就跟着收兵的队伍走，但是我求二大要帮我照顾我爹，我这辈子我都对您感恩不尽。这样吧，吴和，我连夜跑上石村，看看那个冰牛子刘树根儿还在不在。他要是在，也肯为五河出这趟差，那就算你有造化了。谢谢二大，还不快谢谢二大。可是我们家没有那么多钱，这可咋办？凑不上的，我给垫上。二大，你真是大恩大德呀！我给你磕头了。好，起来。行了，你们先回去吧，别太犯愁。这人呢，都是有定数的。回吧。谢谢好。不谢了，慢点走啊。他爹，你这几天上上下下的打点都花了多少钱了？你算着是把咱家里钱都掏空了是不是？我看你会有啥事儿，人家也像咱这样帮着人嘛。行了，别说了，我去驾车，早去早回。等着，带点干粮，路上小心了点啊。你就放心吧。真是。不到。从哪？你咋还不去睡？天都亮了。你都不愿意进去睡，我怎么进去睡啊？真不知道等的是你爹还是我爹。这倒好，你这会儿啊，事儿和人都忘了，比起来还真是我跟爹更亲嘞。你再不好好吃好好睡，赶紧把病养好了，当心我把你爹抢了去。啊，爹回来了啊？咋样？啊？哎，没关系。手咋整上了？不要紧，车辕子出走撵了一下。啊？要说这五河呀，命可真够大，让我找到了刘树根，我把树根送到他家，郑征队就来拉人了。你们俩又一宿没睡，不困呐？困，老困嘞，这会儿就去睡。哥，咱去睡吧，爹回来了可以睡个安稳觉。谢。哎，不看，你一宿没睡觉看差了，那是爹买的红漆洒了。不看，进屋去。走。童脑，这郎中都是干啥吃的呀？这头疼脑热的都治不好，吃了这么多副药了还不退热。
不会把脑子烧坏了吧？真是，把人急死了。童脑，二大，二娘，秀梅来了。哎呦，少爷真是病得不轻啊！看了好几个郎中了，还不退热，真是要了命了。我说嘛，我和秀玉小姐来得及时啊。你又瞎霍霍啥呀？哎，再说呢，要媳妇跑怎管用啊？那就这样，死马当着活马医吧。只要少勇没有咽最后一口气，我豁出老命来，啥法子我都试。那都是瞎扯淡。脚力最好的壮丁，让他在太平山上跑10个来回，10个来回加一块儿，那就是200里地呀。别说山高陡峭，你就是在长院里跑，他能跑得了这么远的路吗？我来跑。秀梅呀，这是该你跑啊！你俩自小定得亲，镇上谁不知道你他的媳妇儿了？这合适，就这么办。秀梅，你真是娘的好儿媳妇儿，我谢谢你了。我欠你们家的太多了，我8辈子都还不上你。秀梅，我就把儿子交给你了。我会娶你，我会好好照顾你一辈子。你娘对我们家的恩情，我这一生都还不完。秀梅，我不是为了伤害你才做这些连我自己都认为荒唐的事儿。我知道的的确确把你伤害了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解释。秀梅，醒醒啊，秀梅！哎，瞧这货，这撒丫子跑腿，有他这样的吗？这要是滚下山去，命不要了呀！他那股子狠劲儿你不知道啊，红不吝的像个野豹子，鬼子土匪他都不怕，他啥时候怕丢个命嘞？
好吃不？刚打下来的新小米给他熬的粥，可香吧？娘，我自己来吧。啊，行。葡萄呢？葡萄在他屋里呢，他今天跟秀梅跑了一天的山，他吃。秀梅？秀梅啊，你不认得？你没过门的媳妇儿啊，打小跟你一块儿长大的，记得不？的确记不得。让你受累了，我该是发了烧，退了烧就好了，不打紧。看看没看，他就这模样，这理儿啊事儿啊，他都能记得一些。看他这个样子，疾病是见好了，剩下就是心病了，慢慢医治也能见好。我先走了。他秀梅真懂事儿，再来玩啊！老大，秀梅啊，把这舒筋活血的草药和药膏拿给葡萄泡泡脚。我估摸着，他是磨起了泡，破了皮，还轻易不能沾水。啊，不过这回给他洗干净了，把药膏抹上，晾干了就好了。知道了。该死的王神婆！哎，早知道在河滩上把你砍死了算了。哎呀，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你是铁打的呢，原来你也会喊疼叫冤啊！有啥？别动，啊！后来让我给你上点药，先擦擦吧。我记得。你一会儿不成的能死啊！血跟二大爷一模一样。你咋不生我气嘞？气了这么些年了，不信我憋了呀。你有多少根歪歪肠子我不知道，少贫嘴，定是又想了什么主意来捉弄整治我了。从小到大我对你的好都忘了呀，就记得这些整治生气的事情。你刚来的时候，第一件下来的衫子还是我送来的上好料做的呢，穿起来没跟人一样就算了，良心都被狗吃啦！呵，原来是来斗嘴啊！斗气斗嘴斗了这么些年了，也不知是为了啥。原以为是为了男人，到头来一场皆空，才知道，只为了一句不甘心而已。有没男人可不都得好好活吗？得，现在反正我哥回来了，你要不嫌他病着又高兴，就嫁进来呗。你再胡说我还扎你啊！你的男人就这么随便塞给别人的？我男人早死了，没见我守着寡吗？守寡，我又何尝不是呢？一虎死了，我的心永远都不会